除了伊朗反舰导弹。近日，据媒体报道，此前有消息称美军华盛顿号航母在结束大西洋的自由巡航后将会返回波斯湾继续对伊朗施加压力。其实就在两年之前，美军航母就曾在波斯湾碰上了硬茬。当时美军杜鲁门号航母不顾伊朗警告，执意穿越霍尔木兹海峡。而就在美军航母刚刚穿越海峡时，就遭到了迎面而来的几枚伊朗导弹。最终这几枚飞来的导弹与美军航母擦肩而过，最终美军下令紧急后撤。对于美军落荒而逃的举动，军迷表示美军也有认怂的时候。面对美军的大兵压境，伊朗非常的清楚自己的国家安全必然会遭到威胁，国防压力也是成几何的上升，但这并不意味着伊朗没有还手的能力。此前用导弹吓唬美军，也就说明伊军是有能力打击美军舰队的。突围伊朗导弹，作为一个导弹大国，伊朗的导弹库保守估计至少有1500枚导弹，当然反舰导弹自然不会少，其中比较有名的就是努尔导弹。这款导弹是伊朗在2006年服役的一款导弹，它的原型是美国的鱼叉导弹，外貌也非常的相似。性能上，努尔导弹的战斗不超过100公斤，射程超过了300公里，比美军的鱼叉多飞行了200公里。而且这种导弹可以在海面3-4米的高度巡航飞行，一般的军舰雷达是根本看不见的。除了努尔外，伊朗还有一款名叫雷鸣导弹，这款导弹可能一般军迷并不了解，但如果提一下它的原型就清楚了，那就是苏联式 P-15 导弹。这种导弹从外形上看比较圆润，射程达到了280公里，采用喷气发动机，曾经创下了一击必杀以色列埃拉特号驱逐舰的战力。在引进伊朗后，伊朗进行了大量的改装，制导系统更加的智能化，弹头也增重，使得威力更加巨大。图为努尔反舰导弹，伊朗还用一款导弹，那就是胜利导弹，在也门与沙特的冲突中，这款导弹击沉了7艘沙特军舰。说到这款导弹，那和中国是有很大的渊源的，它的原型就是中国的 C-701 导弹。相比于上面两款大家伙，胜利导弹就相对灵巧，弹头也只有30公斤，非常适合打击小型军舰。其实伊朗在反航母上除了导弹这一个手段外，还有很多办法，比如空军的苏次可以携带导弹突击美军航母，伊朗的基洛级潜艇也可以发射鱼雷，包括哪些类型潜艇也可以去布置水雷。总之，美国想轻松进入波斯湾是很难的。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